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收看本期大观战观战版。目前 S 一的聂西啊，这方面的祭司心理舞女野人，这阵容打聂西还挺不错的，还挺不错的。就是看第一个抓人的点吧，因为想象当中这套阵容其实有蛮多配合可以打的，甚至比如说野人、祭司、舞女这种联动配合打起来，说不定待会儿心理侠还能够强行给一波极限的移情。抓到舞女，在小房这个点压到舞女的话，我觉得舞女不太好走，直接拉点拉到废墟，那就是一个想要把时间拖够就可以，并没有想要真正溜起来的一个想法。这边的话野人过来保一手嘛，我觉得也没什么太大必要，因为这个猪不可能撑到舞女倒地吧。我觉得这野人可以走了吧，再跟没什么太大必要的。这波其实野人过来感觉能打到的东西不多，只能这样说，感觉能打到的东西不多。这里的话板子破掉，你还把这个八音盒给踩了才行。这波八音盒不踩，我感觉这一刀也不是很好打，因为舞女这边她有一个滑步的一个滑步，身位上面的话好像刚刚那滑步不是拉得特别开，但是这边再补一个飞轮够了。好的，那进板去打舞女的一个牵制转点，我觉得非常 OK 啊，因为看上去应该是一个最优的。他当时这边如果说围绕着小房然后配合野人打，我并不觉得能够牵制到现在这么久的一个时间。而且呢，野人如果在旁边干扰，其实给个一两刀存在感，我觉得让这边聂西开技能再一个滑步没能滑开也不一定有的赚。现在的话这边一个解速八音盒先踩掉，然后看人怎么牵吧。毕竟野人这一轮是全程在保的，所以说等于说外面只有两个人休机。聂西其实只要能够正常挂上人，我觉得他是可以接受的。顶下来，好的，再追到野人啊，这边有跳。舞女的话八音盒是没有了，这边能不能蹭个边滑步？滑不掉。野人这边的猪的时间快到了，走了。可以，这波野人的一个干扰其实就比较舒服了，他是有的赚的，因为他拖了聂西第一波挂人的时间，非常的 OK。野人的话，反正这边也被通缉到了，那我就直接来了，省得待会儿半路被你拦截。没跳到的话，要不要救？还是再拖一波？蹦，祭司打洞就，这波祭司打洞就。怎么说呢，说实话我觉得穷惹的配合打的有点多了，打的真有点多了。打到这个时间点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三分钟了，其实机子应该才留两台半吧，哦，将近三台了。这个机子偏慢的，这个机子其实偏慢的。舞女这边是二挂机子，现在还差两台，不太好打。这个局我觉得甚至有可能会被聂西打成一个翻盘多抓，原因就在于他们消耗了太多的人力想来保活这个舞女，但实际上面来讲的话并没有能保活这边。而且野人因为是个半血，其实野人这波我觉得他可以考虑先叫一波移情，把自己状态补满，然后把人救了，救完人以后再打架。那现在的话野人这边倒地人救不了，而且我甚至可以挂飞舞女以后挂你野人再顶出去打。这边的话是心理学家跑过来救人，被发现了，先打一刀再说吧。然后一个三级跳，来镜头给到心理啊，这种跳一定是跳中的。飞轮，这波飞轮还是蛮秀的，飞轮顶跳。有了飞轮以后呢，好像确实这些哎动，有穿吗？没穿的话，舞女倒地，穷者全来了，这把聂西赢了。赢了，没办法，这把全来聂西是比较乐意看到的。野人上不了猪，一刀带走。好的，这边的话心理学家刚才这个飞轮是迟到伤害了是吧？因为他现在是半血，刚才他是带应激打一刀，飞轮是迟到伤害了的。不对，飞轮是没迟到伤害，后面补了一刀。对，后面补了一刀，没错。这样的话野人这边我倒是没有留意野人是不是教自己，但对于聂西来讲，这边找到心理压住遗产机他就赢了。
也无所谓你教不教自己了。祭司的话，这边要去跟野人补状态，补完状态以后还要修心机。外面有遗产机吗？外面遗产机在小房，也就修了一点点。这边击倒，这场击倒就可以了，这场击倒防守，然后稍微的顶出去进行一波压制，我觉得就够了。哎，还是求者就是打的有一点点太过于激进了，他们投入的东西太多，就是你投资了100块钱，但是你收到的回报呢，可能只有70-80，等于说你净亏30的这样一种感觉。嗯，现在核心问题是要让野人来救人才行，因为祭司是没有搏命的，他要需要通过一波搏命把这个时间拖出来，而野人这个状态是没有补起来的。野人这个状态没有补起来，我只要正常过来打就可以，你两个人全在这里。一步两步三步落地跟过来，再给你野人一刀。好的，做防守，7秒钟以后有跳。来，镜头给到祭司，看着来，一二步，蓝是没有能够打出伤害，但是拦住了。蓝是拦住了，就是已经过半了嘛，无所谓的，对不对？你那边野人一个文盲在修，你能修得了多少？我下一步跳过来，一蹦带走，飞轮又一次顶掉了。距离不够，野人的话，当时如果野人跟祭司两个人状态补好，会不会好一点？可能会好一点，因为会给到一个搏命嘛。野人当时如果被发现第一时间骑猪来救，是个满血的野人的话，有可能还能打一打。现在的话是打不了了，这边蹦过去找野人就可以了。挂祭司也可以吧，挂祭司的话，野人这边就强行亮机了，强行亮机。哦，他选择不亮，然后准备跳地窖。也行吧，但是因为亮好像也亮不掉，确实这个机子好像差一点点，你要亮了强行亮了，在脸上亮的，在脸上亮嘛，就是给你一刀，没办法，这个局打得太多了，只能说打得太多了。还是这种，就是你要打这样的配合，还是得开黑打，可能才有打出上限的可能性。路人局的话，交流信息终究是不到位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就第一波最亏的就是什么呢？野人其实本来有比较好的一个机会救人，但是祭司过来救了，以至于等于说两个人没有修机，坐在椅子上面等于三个人没有修机。这个这一轮的马就亏的是最多的。改天我们下期再拜。